嘿，松鼠，你好。谁跟你好？交出那些橡果。可是这是我找到的。我先看到的，而且我比你大。可是，好吧，我的橡果被拿走了。你好，阿苏，你还好吗？还好，木谷。我没事。你找好橡果了吗？还没。你不能因为对方看起来比你小，就这样欺负他，那只会让你很讨人厌。自己想想吧。谢谢你们，我们永远都会帮助你的。要记住哦，有困难要求救。我的弟弟。